大家好，今天呢就由我通过剑道设计这个教育平台啊，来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即将推出的艺术鉴赏公开课。先介绍一下我自己吧，我是 Kenneth，我的本科是在普渡大学学习的是室内设计还有工业设计双学位。我的硕士呢是在伊利诺伊理工大学研究的是建筑还有土木工程还有施工管理这三个学位，现在呢自己有全职工作，同时呢也是在就读博士，读的是 Fabrication and Robotics in Construction。简单来说就是用机械手臂制作预制房、预制板，还有应用一些比如说 BIM Project、BIM Technology 来制作这些东西。这个我自己的这就不太详述了，因为要说的话能说一天两天的。现在呢就是因为我比较喜欢。艺术鉴赏这些东西，就是一直喜欢收集整理，所以在这个艺术推广方面呢，我想做自己的一些绵薄之力，想让大家认识如何去鉴赏艺术啊，如何去看艺术品。因此呢，这次剑道找到我想推出这么一款简单易懂的比较容易入门的艺术鉴赏公开课。后面呢，其实我自己有自己的公众号，会在这堂课的结尾向大家介绍出来，这个二维码会打出来，里面定期会有一些关于艺术鉴赏的内容，有兴趣的同学可以进来啊，欢迎进来参观一下下。这张图呢，就是我为这堂课所提的一个大纲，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的主要课程、基础课程都是在左边这半边，左边这半边就是基础课程，里面包括三大类，有设计有鉴赏，还有管理这三大类。右边呢是进阶课程，进阶课程就包括软件的这个整理呀，软件的运用进阶的一些实用的就是操纵，还有作品集的这些算是 laying out 吧，就是如何去制作自己的作品集，怎么把自己的作品整理出来，这是进阶的。一般呢是面向这个要考美国大学的或者要考大学的这些高中生们，还有一个就是纯就是想让自己有一个匠人之心啊，一直想自己做些什么东西出来啊，是为这些人准备的。有兴趣的同学呢，可以向我们的后台就是向我们这个剑道的公众号去咨询一下，没问题的，欢迎大家也过来。我呢就是比较随性的一个人，我有2年的在网络上教课的这个经验，有的时候可能就是英文和中文说的并不太顺，所以这个希望大家能理解啊。咱们就是边讲边聊，我尽量呢都能顾及到所有的内容，也尽量能把这堂课讲得生动有趣一些，不是那么死板啊，所以大家放心。下面咱们就来介绍第一部分，设计这部分。设计这部分呢，包括两个大点，一个是 design philosophy，设计的这个哲学，第二个是 design theory，设计的方式方法。咱们先来说这个哲学我觉得，凡是学设计的人都是一个求知的状态，就是时时刻刻要把自己当做一个匠人，要有一个 critical 的心，要有一个去批判或者说去感觉到别人的设计哪里好的这么一颗平常心。我记得在初中的时候有一个片子叫 Prison Break，叫越狱啊，里面的弟弟就是这海报上的这个长得稍微帅一点的这个弟弟，他是一个建筑师他看监狱就跟一般人看监狱不一样，好像双眼就有 X 光一样啊，葫芦娃的那个透视眼一样，千里眼。对他来说，建筑里面某一个结构，所有的结构还有所有的系统他都会在心里面慢慢的构图，最后应用很多在他的专业知识，还有他的脑洞用好多这个监狱里面的死角把哥哥给救出来了，是这么一个故事。之后特别有趣的事儿就是我们公司去年做了一个这个监狱的项目我觉得我当时就跟这个 Michael Scofield 就是这个弟弟特别的像就是我自己也要去把自己放在一个典狱长或者一个犯人的这个角度去看这个问题就是
在另外一个在你的甲方的这个立场上面去看问题啊，这个很简单的一句话，其实它就是 design philosophy，它就是一个设计的啊哲学，对啊，这个就是这我想说的这个第一点啊，设计哲学。再举一个特别相似的例子，比如说啊，设计法院，那肯定就跟设计这个啊监狱不一样了，对吧？监狱设计的是你要牢固，而法院设计的什么呢？法院设计的是你不能，让别人听到你法院里面的所有东西，所以它的墙啊可能会 STC 很高，它的隔音率会很高，啊，所以呢不能让这个外面的这个小报记者们全都知道里面在讲什么了，那肯定不行，对吧？这是最简单的这个philosophy。那当然，公寓又跟监狱和法院又完全不一样了，公寓那是怎么舒服怎么来。采光啊什么的都比较重要了，下面咱们看一个这个比较简单的一个小产品啊，就是 Post Note，就是咱们说的便签纸啊，一般就是工作上面会用，家里呢就是一般老爸回家晚了，妈妈还有孩子都睡觉了，那么就贴出来，跟老爸说，你看这里面所有的晚饭都给你放在冰箱里面了，你去热几分钟啊，在这个上面。写着热几分钟，或者小孩子出门啊也不想带手机了，就跟这个家里啊，就是冰箱上啊或者玄关上啊，就贴一 post note 说，哎，我跟妹妹出去买点东西，一会儿就回来啊，是这样的啊，给妈妈留言或者给爸爸留言是这么一个小东西，所以呢，这个看它五颜六色的，其实它是组成一个生活的那么一个元素，对吧？一个小小的便利贴就点点滴滴的记录了一切。之后呢，我又看到了这么一个作品，我觉得非常有意思。刚刚说到了记录这个点点滴滴的一切啊，咱们把这个小好好的想一想，再来看一看这个作品。这个作品是一个日本作品，叫Omishiori Block，这个是这个人的姓应该是。好，他呢就是一层一层的用这个便签贴，用完了之后呢。能够出现一个完整的建筑，一个或者一个钢琴之类的，或者小提琴啊都会有，这个很好看，对吧？这个光好看还不行啊，作为一个匠人，咱们呢得分析一下他的作品设计方案。来，那下面咱们就来看一下我为这个设计所做的一个方案或者我的想法。看到这样的作品，大家会想到什么呢？我觉得这样的作品呢，恰恰就是弥补了刚才那个便签贴的一个小错误，那弥补了一个小漏洞。因为我觉得这样的设计恰恰就是保留了所谓的生活的点点滴滴。一般的便签纸用完之后就扔掉了，它不会特地的保留。但是呢，这种便签纸在用完的同时呢，它会给你一个成就。让你产生一种成就感，这种成就感其实就是通过大家一家人的努力来获得的。比如说，在撕到屋顶刚刚露出来的时候呢，哎呀，那个时候大家一家人都是在轮班的，在医院里面。为什么呢？因为哥哥可能踢足球的时候把这个脚给踢骨折了，那就是爸爸和妈妈要轮着去医院照顾哥哥，对吧？完了之后撕着，这个窗户露出来了。那个时候肯定就是窗外啊，就是现实的窗外，那肯定就很冷啊，因为是入冬了嘛。完了再接着撕撕撕撕撕，那个窗台又露出来了啊，那这个时候可能窗外就已经开春了啊。再把自己家真正的窗户一打开一看，哎呀，外面的树都发芽了啊，是这样的，它点点滴滴记录着我们生活的一切啊，而且这个记录的东西呢，并没有被扔掉，而是凝结成了一个艺术品。对吧？如果这样分析这个产品的话，其实它是一个非常成功的一个产品。希望大家以后看到好的作品的时候呢，也会像我这样分析它的作用，分析它的意义，这样呢就会成为一个特别好的匠人。下面咱们来说一下设计里面的第二点，就是设计理论、设计思路 （design theory）。右边我给大家介绍了一本书啊，叫《刻意练习》。我个人觉得。设计很容易通过这个设计理论设想，
就是把自己变成用户。比如说你设计鞋，那很简单，因为你每天都要穿鞋，对吧？表带每天都要戴表，那都很容易设计。在这个刻意练习里面呢，我就会，当然会在以后啊，在真正系统的讲这个 design theory 的时候，也会彻底的，去介绍这本书。它这本书里面就是教你要如何在最短的时间内提升所要学习的内容，我觉得特别有帮助。当然，在这个设计理论也非常有帮助，一些有用的技巧，我们都可以在设计方面都可以借鉴，都可以运用。这个就讲到这里就行了。下面可以看一下这个，咱们讲一下设计理论的一个例子。这是哪儿啊？大家都知道吧？这是敦煌，对吧？如果喜欢摄影的同学呢，都知道这个敦煌啊，它是在一个很狭小的山洞里面，就是各个小，就是比较阴暗的山洞里面，不算狭小，就是比较隐晦的吧，就是比较幽静的山洞里面。这个就是我觉得比较典型的一个例子吧，因为它需要表达的是使用者的一个某种情感，通过设计理论来表达某种设计的情感，有种在运用的时候的这种情感。比如说这个房间，如果你是个古人的话，你一进去发现啊都是黑色的，之后呢，等你的瞳孔慢慢放大，适应了这个室内的黑暗了之后，突然间你就发现满墙的佛像都大慈大悲的看着你，像你突然间的出现，就这样的一刹，就这么一个突然的感觉呢。哇，让你觉得你的心灵都有一个升华啊！要是干点坏事儿的人呢，肯定就当时就全都招了，对吧？就是小时候尿床的事儿，可能都给招出来了，对吧？就是这种对比，一黑一白，一明一暗，一动一静，就是让你觉得这个房间里真的满满的都是安心和自在，或者是这种慈悲，对吧？不过呢，现在我几年前也去过一次敦煌啊。现在这些旅游景点呢，都是直接在这个墙面上打这种大探照灯这光，比如说大家能看到这张图的左半边啊，都是探照灯的光，少了这种反差，就少了艺术品的美。当然，这个也是为了迎合现在的市场经济嘛，就是现在大家去一个地方就是不过3秒嘛，手机照张图像，那就赶紧去下个地方打卡了。对吧？所以现在已经没有当时的那种精神境界了，因为我们的时代变快了，有很少的时间去让每一个人都会去体验到这个瞳孔放大之后，满墙的佛像向你飘过来，向你投出慈悲的眼光的这个时间了，其实还蛮可惜的。好了，那 design 怎么说完了，设计怎么算是点完了，介绍完了，咱们看一下这个艺术方面，也就是这堂课讲的最多的最大块的艺术。我挺喜欢艺术这个东西的。我的父亲他其实就是一个讲艺术出身的音乐老师，他现在在中央音乐学院任教。他就很早的时候就跟我说，世界上的诱惑很多很多，比如说有美女、有香车、有毒品，还有金钱，对吧？地位啊，等等等等，但是最让人着迷的良性的毒品，他跟我说就有两件东西，第一个是哲学，我们刚刚讲过的哲学，第二个呢就是艺术啊。这个我觉得比较讽刺的一点就是在中国哲学还有艺术这两门课，尤其是在高中的时候啊，是被语文、数学、英语老师霸占的课程，所以我们可能并没有得到很多的这个哲学还有艺术的这方面的基础知识，所以我希望这堂课呢也为大家来弥补这样的知识。个人呢就来，现在我个人来讲一下自己比较喜欢的，就比较有代表性的一个画作。是这一幅画，我个人觉得这是最 scary 最害怕的一张画。现在我觉得可能并不只是害怕，而是它有一种 disturbing，就是觉得一种很让人不舒服的一幅画，最让人不舒服的一幅画，为什么呢？大家可以看一看啊，这幅画就是一个人在吃，好像也是一个人形的一个东西啊，瞪着圆圆的大眼睛在吃。这幅画的名字叫 Saturn Devouring His Son，就是赛顿在吃自己的孩子。
赛顿就是宙斯的爸爸啊。这个最后的宙斯是被妈妈藏起来了，在晚上的时候，宙斯把爸爸的肚子剖开之后，把这些自己的兄弟姐妹呢都给救出来了。这是这么样一个故事。这幅画呢，就是在爸爸在吃自己孩子的时候的一幅画。那有些人可能就说了，说哎呀，现在这个社会里面就是泰国的鬼片儿，还有这个就是怎么看的这么血腥的游戏电影。暴力的电影里面，对咱们来说，这个并不是最害怕的，或者说最让人不舒服的话，为什么呢？可能有人还觉得很可爱啊，就是这个大眼睛睁得圆圆的，可是我偏偏觉得它是一个非常让人不舒服的画，因为呢，它这双眼睛里面可能并不是可爱，而是它流露出了一种人类最可怕的两件东西，第一个是无知，第二个就是未知。为什么是未知呢？因为这个 Saturn，他就知道自己里面有一个孩子会杀掉自己，最后称王，所以他呢这种害怕，就这种恐惧，就促使他一直在吃自己所生下来的自己的同类，这就是他的一个未知，对吧？从他的眼睛里面，其实还读出来了一种就是无知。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他这个人已经完全良知这个东西已经对他来说太远了。什么这样的东西才能吃自己的同类呢？比如，下面说的可能比较恶心啊，大家见谅。比如壁虎在饿极了的时候是会要吃同类的啊。你就想一想，这个壁虎正在吃自己的同类啊，把自己相同的东西吃下去，蟾蜍也是会吃同类的，对他们来说，同类可能没有任何意义，它只是让自己所活下去的这么一个道具、一个工具。那么对这幅画来说呢，Saturn，它已经不是人了，在这个地方，它已经不是人了，在这幅画里面，它已经不是人了，它就是一个恐惧的一个聚集体。里面还有一种东西就是无知，就是这种没有理性的。都不知道已经是什么东西的这种无知，让我觉得特别可怕。更可怕的一件事就是这个人叫高子，这个画这幅画的人叫高子，他是西班牙人。他呢，在早期的时候画一些非常好的、非常美好的画像，但是在经历了西班牙大革命之后呢，他看到太多的死人、太多的惨剧，那么他受了点刺激，就画了很多这种 dark painting，就是黑暗画作。他的13幅黑暗画作都在自己的家里面，这幅画呢，就是在自己家的饭厅里面。哇，你觉得这么一想，在饭厅里面画这么一个就是膈应的画，说这个人真的是有病，对不对？像你在吃饭的时候，你在咀嚼的时候，就好像看到这幅画，就觉得自己咀嚼的食物就好像是同类，就好像是自己同伴的一双手是这样的。之后在晚上的时候，我觉得如果要穿过饭厅去上个厕所什么的，我都会很难去走到这个房间里面，因为我会想象到那双狰狞的眼睛，那双撕裂脊椎的手，还有咀嚼尸体的这个声音，我觉得我都不会去，就是绕，我都会去绕过这个饭厅去上厕所的，对吧？这是一个看画的例子啊，如果每幅经典的好画都像这样，都像我这样去用心的品味还有分析，那么这堂课的这个目的就达到了。好的，那咱们下去看一下design drawings，这个是一会儿呢，我想让大家用5分钟的时间去画一幅画。这个设计绘画啊，就是 design drawings，跟一般的绘画不一样，美术绘画并不一样，它呢比较夸张，它存在有美感，并不是那种写实啊。真实的写实感，而是把那种设计者的思路传达给用户。我这么说呢，也比较书面上啊，这个实际上就是你画的好看，让业主爸爸喜欢了啊，让这个买家能买到了，哎，那就算你成功了。绘画技巧呢，我一时半会儿也说不完，但是呢，大家可以待一会儿咱们简单的练习一下啊。还有呢，就是如果想提高自己绘画技巧的话呢，我就想现在最好买一个小本儿，随身带着，拿着笔，拿着本儿，看到好玩的事物呢就画，尽量呢用
笔呀给画出来。画不下来的话呢，就用手机去拍照，回家呢再给补上，也画在这小本上啊。画得多好，我倒是没有什么要求，但是最好能够画出来啊。你多画一笔就多画一笔的好，画多笔了呢，那就越画越好了，对吧？我特别鼓励素描啊，因为这个素描还有在这个设计是一个硬功夫啊，是一个童子功。行，那咱们下面来看一看工业设计是什么样子，工业设计的画是什么样子的。啊，这个就是最传统的工业设计的画法，大家能不能看出来啊？中间这个其实就是咱们每天都要喝的那个可口可乐的那个瓶子啊，它画的是不是很夸张？就因为可能这个现在某些原因吧，可能是不太好做呀，或者这个不太就是不太好装箱啊，这等等原因吧。现在咱们看到可能并不是这个样子，但是在设计的时候它非常的夸张。再仔细的往里面看呢，其实它就是几个图形的变形，比如说球形啊、圆柱形，还有矩形啊，就这几个图形的排列组合，对吧？好，下面呢，咱们来做一个小小的练习啊，咱们可以用这个左边的这个索尼的黑胶啊，画一个这个三视图。三视图是什么呢？就是从上往下看这个东西，或者从正面看这东西，还有从侧面看这东西所呈现的三个图啊。完了呢，咱们还可以从这个大小啊，这个黑胶的大小能够大概猜得出来这东西有多大啊，可以大概标一下这个大小。当然，这个离我们生活比较远啊，这个我就不看了。第三个呢，就是刚刚我们看到的 industrial drawing，就是工业设计的绘画，把它画的稍微夸张一点啊，画的可爱一些啊。最后一个呢，就是给它一点点的color，给它一点点的这个上下阴影什么的啊。那好，那现在我就给大家放一首好听的歌啊。这个5分钟之后呢，6分钟之后咱们再见。Thank you.
好了啊，大家画好了吗？可能时间有点短啊，看看大家画的是什么样子。我呢，可能就是，这是我在8分钟之内我画的一个东西，大家看一下。啊，很简单哈，画的也不是很好，就是我刚刚所说的嘛，左边这半边呢就是三视图，对吧？啊，就是从上往下看，啊，还有正面的看，还有侧面的看。这三幅图，右面呢就稍微的啊，这个工业设计画风一点点，就是有点夸张，有点圆鼓鼓的，有一点点矮，但还是能够看出来大概是同样一个东西，对吧？大家没关系啊，如果就是有觉得自己画的挺好，或者觉得自己画的挺好玩的，都可以向这个课里面发过来，就是发在我们的微信群里面也好啊，或者怎么样也好啊，都可以看一看。老师也非常想看这里大家能画成什么样子啊，可能很有趣。下面呢看一下这个 isometric drawing 吧。我个人最喜欢的就是左边下面的这个 isometric，就是 i 打头的这个 isometric，因为呢它。那正方形嘛，就是我们所说的正方形。后面那两个呢，其实并不常用啊。我就大概介绍一下，以后的课程里面呢，也会专门用这个 isometric 呢，是做一些这个小小的练习。这在这儿呢就不多说了。下面咱们来讲第三方面的内容啊，就是设计管理。设计管理这个词是我自己总结出来的一个词，因为我觉得它很有用。像在这儿呢，也觉得。也就介绍给大家，希望大家也觉得它有用啊。亚里士多德说过，有没有这个老头儿？他说过，没有总结的人生不值得过。在设计领域呢，就更是这样了。你经历的越多，你看的东西越多，那么你的 idea 就会越多，对吧？但是如果你没有总结的话，就跟老熊掰玉米似的啊，丢一个捡一个。下面呢，我想给大家介绍一个我自己比较常用的一个软件。啊，来记录自己的这个 ideas，啊，是这么一个软件，它叫 OmniFox，啊，大家看这个小点儿哈，其实里面都是你的 idea，这个对于我们来说特别像什么呢？啊，特别像一个 to do list，对吧？其实它是一个 to do list 的一个软件，但是我觉得它对收集来说还是特别有用的，比如说你在。啊，公交车上走着走着，说：“哎呀，我突然有个点子，赶紧写下来。”那就把这软件一打开，哗哗哗哗写进去就可以了。回家了之后呢，说：“啊，我曾经有过这个点子啊，在公交车上的时候，现在呢，我再回来看一看啊，想起来了，之后写一写东西。”我特别喜欢一个导演啊，叫大卫林奇啊，就是，他的东西真的是异想天开，我觉得他的东西特别的形而上啊，我特别喜欢他。他有一次在做采访的时候，他就跟大家说，他总是带一小本儿，里面没事他就写东西，他总有很多好点子想写进去。他说他这一辈子里面，他现在可能得快80了吧，他说这一辈子只错过了3个好点子，因为当时实在是没有笔，周围没有笔，或者说太黑了没有写下来，或者是在梦里面真的是记不下来了。他说只有三个，他只错过了3个好点子。哇，一生80年哎，只错过了三个好点子，我觉得我可能已经错过了得300个都不止了。所以呢，这个收集很重要。下面咱们来看一看啊，storage 的这些如何去整理这些咱们的好点子啊，收集出来了之后怎么去整理它呢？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呢，我觉得特别好用的这个软件是 Evernote。啊，大家学习的时候可能都经常用这个 Evernote 软件啊，因为它真的是很容易写文章啊，完了之后从网上直接抛下来，非常的容易。我呢就是比较喜欢这个，因为它
这个大家可以看左边这个词条里面，就是我每天要写的东西。词条里面非常的清晰，可以写很多东西，完了，一找就能找到，它非常的强大啊！我特别喜欢这个软件这是我介绍第一个软件。但是越来越多的呢，我更喜欢第二个软件，是微软公司出来的和这个 PowerPoint 呀，和这个Excel 还有 Word 同名的一个软件叫 OneNote 啊，紫色的，是这个。大家可能一看就知道为什么我喜欢它了啊，对，因为可以用手去画嘛，对吧？可以画出来。那对于设计师来说呢，那笔画那肯定要比文字要清晰很多。所以我渐渐的这两个软件我其实都在用，但是渐渐的我可能会在 Evernote 上面去写一些感想，但是有一些想法啊要 sketch 出来的话，那我就直接用 OneNote，是这样的。下面呢。咱们把这三大部分呢都讲出来了具体怎么做呢？我想给大家一个小流程，这个大家跟我一起吧，这个也不用再等了，也不用再放歌了啊，大家就跟我一起来看一下这个我去年和一个学生做的一个作品，运用这个刚刚咱们提到这三点啊，大家还记得哪三点吗？就是philosophy 对吧？还有这个艺术鉴赏。还有呢，就是去收集、去整理。那么这个例子啊，我举的是一个16岁的高中生，他是我的学生，他在高中的时候找到我啊，去年的啊不对，应该是今年上个月的时候，11月的时候啊，刚刚被美国最著名的工业设计大学录取了啊，罗德岛大学，他被这大学录取了啊。之后呢，这个项目就是他的那个作品集里面的第一个项目，最出彩的那个项目，当时这个面试官就特别喜欢这个项目，跟他聊了很长时间，这样可能他就因为这个项目就被录取了。是什么项目呢？3D 打印，3D 打印个什么东西呢？大家可以看右面这幅图啊，你说的是不是很乱呀？有很多线，对不对？我就给他出了一道题，说你看现在，咱们办公桌上线这么多，能不能？给我设计一个小东西，这小东西呢就可以把这些线呢全都收集起来，叫什么电线收集器，是这么东西，英文是 cable organizer，把这桌子呢整理的井井有条的，是这么个东西。之后我们两个呢就开动脑筋，第一步就是收集，怎么收集呢？那我们就在百度上 Google 一下吧，对吧？看到了这么多的东西，我觉得有一些。还挺不错的，那我就给放在 Evernote 上面，就是刚刚我们介绍过的 Evernote，放在这 Evernote 上面。之后呢，不仅放在这上面，而且还总结了四个比较有用的四个特点。四个特点是什么呢？第一，适应工作环境；第二，适合 3D 打印；第三个，能够自由的调整这个高度还有松紧度；第四个是简单可以让所有人运用的器械，对吧？这个图一出来了之后，其实你就已经有一个啊，这几个文字出来之后，其实你有大的框架了，大概要需要做什么，对吧？在这方面呢，再去做一些更深入的研究，或者呢更深入的一些素描。之后我们就用到了第二个软件大家可能都猜到了，就是 OneNote。这个很草啊，是这样一幅图，之后我们大概就设计了这么一个东西，就是你可以卡在桌子上，之后下面有个小螺丝，螺丝一拧紧，这个东西就扒在桌子上不动了，一松开，就可以动画了，可以自编译，对吧？上面呢就是一个 cable 的这么一个可以让充电线通过的这么一个小卡槽，之后呢这个线又不会绕出来，对，就是这么一个小东西，大概呢就简单的画了画。下一步呢，就是用这个软件，我们业内叫犀牛 （Rhino），这个是建筑还有工业设计里面都非常常用的一个软件，它建模非常非常的厉害我也在以后的这个进阶课里面呢，会主要的讲这个软件。用这个软件呢，我们做出来了这个下面的这个小槽，还有上面的就下面的这个螺丝，还有上面那个小卡槽。就是做出来了这么一个很简单的
小样儿。做出来了之后呢，我就给打出来了。这个是我的 3D 打印器。这是左边这张图是还在打印的时候，右边呢是打印完了之后。大家可以看到啊，怎么有红色的东西？这红色是东西是什么呢？红色的东西其实就是一个 support，它是一个支撑，起支撑作用的。等你打印完了之后呢，这红色的东西呢就扔掉了，就不要了。它是个这么个东西。好，咱们看一下这个在应用的时候是什么样子。看左边这幅图呢，就是打出来了之后，把这个红色呢都给抠掉。右面呢就是它在应用的时候是什么样子。你看这个线就不用就穿过整个桌面，而是从桌面下面伸出来。不用的时候呢，它就自己缩回去，非常的简洁，非常的明了。这个呢，就是我们的第一个小作品。大家觉得怎么样？是不是还挺有趣的？是不是也想就是拿出来画笔，也想做一个这样的东西呢？对吧？那这个没关系啊，没问题。这个后面咱们都会讲到。好了，那这堂课呢，基本就讲的差不多了。我想给大家呢留一个作业，当然这个根本就不是硬性的啊，就是大家觉得想交就交，想写就写，不想写就听着也可以啊。我呢也是给自己的一个小交代吧，是一个四个作业。第一个是用一篇小文章里面写对这堂课有什么期待，大家最想听什么啊。第二个呢是做一个自我介绍，因为作为老师嘛，我也觉得。要理解学生，要理解学生们要怎么喜欢是什么，对吧？喜欢的东西是什么？想要做什么样的设计，或者想达到一个什么样的效果？第三个是向我们提供您的素描速写，这个我觉得特别的可贵啊，就是画一个什么东西，让我们来看一看说这个东西是什么？哎呀，真有趣，觉得这东西好玩啊，您是怎么想的呢？这个其实对我们来说也非常可贵。第四个呢，就是希望。在这个课呢上完了之后，你有一个什么成果？比如说，您可以做一个小木工，做一个作品集，或者呢，就是想在摄影方面呢有一点建树，这个都没问题啊。我希望呢，就是我们这堂课还能给您这个一点点帮助吧。完了之后，这个帮助具体是什么，我们想知道。那好吧，那今天就到这里了。谢谢大家，因为这个课是录的呢，就也不能当面的回答您的问题啊。这个是右边这个活在细节中的灵翅，就是我的公众号这个下面这个就是我的二维码，大家如果对我的公众号有兴趣的话呢，就是加一下也可以啊。后面右边这两个公众号就是剑道教育的RTDogs 的。公众号还有它的官方网站，那么这堂课就到这里了，谢谢大家，希望咱们下节课再见，谢谢。